你知道人命在菲律宾黑市究竟值多少钱？答案是500美元，而中国警察的价格翻了10倍，是5000美元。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接着看，要买人命的是菲律宾诈骗集团的幕后金主。在菲律宾的警察收到风声时，民警们正在追查一宗跨国电信网络诈骗大案，即将对藏在奎松市顶级写字楼里的400多名中国籍诈骗犯收网。一旦收网成功，那么已投资上亿元的诈骗集团将会血本无归。1年中，中国警察已在菲律宾抓了很多人，诈骗集团早已对他们恨之入骨。此时，骗子决定不再坐以待毙，而是放手一搏，对驻菲工作组的领导下达了江湖暗杀令。这条暗杀令是对骗子们最强势的保护，也是对警察最后的警告。开始今天的故事之前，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哦。在湿热的东南亚，在枪支泛滥的一国，民警是不被允许持有武器，一面警惕着骗子眼线的出卖，一面防范着随时可能从阴影里射来子弹。显然是一场力量极不对称的殊死搏斗。瞄准中高端人群，手上低于20万现金没资格进群。2019年3月，孝感发生了一系列诡异的诈骗案。首先是县级市应城的李某被投资理财类诈骗骗走了100万元，接着其他县市区也陆续出现同类型的大额电诈案件。诡异之处就在于，以往这类案件主要针对的是文化程度较低、想快速致富的人群，损失大多几千、几万元。而这次集中爆发的几起案件，受害人要么有着较高文化程度，要么是有一定社会地位的小老板，损失金额大多几十万，有的甚至超过100万。更离谱的是，听受害人们陈述，被邀请进投资理财微信群前，还专门设有验资环节，手上低于20万现金，连进群的资格都没有。瞄准中高端人群是这伙骗子的特点。说起诈骗套路，其实和大多数杀猪盘一样，邀请受害人进微信群，金牌导师在线授课，群友纷纷晒赚钱截图，受害人经不住诱惑开始投钱，最终血本无归。警察局组织了专案组，一番侦查操作后，将诈骗团伙锁定在菲律宾某地。警察们也发现另外多桩手法不同、风格迥异的电诈案件也与这个坐标有关，也就是说，这里远远不止存在一个诈骗团伙。那么问题就来了，跨国打击不是公安局能搞定的，于是需要赶紧向省厅、公安部汇报。公安部批复同意才可以行动，组织全国多地警方组成专案组。1个月后，菲律宾马尼拉市某小旅馆的房间内，昏暗的灯光下，几个糙老爷们警察要么沉默地敲着电脑，要么站在窗边大声打电话，要么拿文件蒙着脸四仰八叉地躺在沙发上酣睡。烟味、泡面味以及男士袜子特有的酸爽气息，在狭小的空间里混合成一种不可描述的奇妙味道，盘旋在这个临时指挥部，随着时间流逝愈发浓烈。记不清已经熬了多少个通宵，我的发际线又肉眼可见地往上提了不少。跨国办案的难度确实比想象大太多，一出国，他们就只是一群弱小无助又可怜的普通人，既没枪也没有执法权，只能搜集证据，一方面提供给国内的同事研判分析，另一方面提供给当地警方协助破案。第一件事是诈骗应城李某100万的嫌疑人近期突然回国时被抓了。第二件是公安部刑侦局接到了一起举报菲律宾奎松市某电诈窝点的线索，指令湖北警方接手，而这线索居然来自骗子集团内部，也就是说骗子集团里出了内鬼。做好一切准备工作后，和举报人小刘接上了头。双方约在海边见面，因为这里人比较少，更为安全。这座大厦里300多号人属于不同的电诈团伙。小刘之所以背叛骗子集团，并非因为遭受非人待遇后的急于报复、鱼死网破，相反，他很自由。几个月前，他在上海找工作时，被一家外贸公司招工至菲律宾。
他以为是做高薪白领，结果到地方后他才发现自己上了骗子的贼船。公司设立在葵松市的高端写字楼里，全球贸易中心大厦。公司上上下下有近400号人，无一例外全部是中国籍的电诈骗子。公司的后勤体系非常完备，吃住行包干，所以小刘和其他被忽悠来的同事只需要一门心思扑在骗人上。每天清晨，小刘和同事们一起被大巴车拖进写字楼里，开始一天紧张忙碌的电诈工作。到了晚上，疲惫的小刘在管理者的监视指挥下，沉默地穿过公司，登上大巴返回宿舍。没有自由，没有朋友，没有未来，日复一日的枯燥生活里，他听见过很多声音，想逃跑却被抓住暴打的哭喊声，业绩太差被训斥侮辱的责骂声，给家人谎报平安的虚假笑声，如同圈养的牛羊般苟活。这不是小刘想要的，但他明白，想要逃出去，必须取得管理者的信任，否则一旦失败，水牢、电击棍、小黑屋等种种折磨就会纷至沓来。于是小刘假装积极工作，慢慢获得了较大的活动空间。据他讲，公司不玩诱骗转账这种低端的一锤子买卖，而是放长线钓大鱼。在诱骗受害人进入投资群听课后，并不急着要受害人掏钱，而是长达2-3个月的洗脑、虚拟盘操作，让受害人对群里的炒股大神心悦诚服，然后再安排受害人统一入金实盘，再通过诱导受害人高频交易、杠杆交易、篡改后台数据等方式，让受害人入金完全亏损，实现杀猪操作。由于投资交易平台、虚拟货币交易平台都是公司花高价专门定制开发的，其代码都和真实平台高度相似，同时具备人为干预的后门，所以炒股大神在虚拟盘期间可以进行各种神操作。眼看着新一批的猪已经养了几个月，不忍心大批国人上当的小刘选择了向警方举报。另外，据他透露，大厦里的骗子远不止他们一家，300多号人实际上属于不同的电诈团伙，诈骗手法、剧本也不尽相同，但都接受统一的食宿安排，共享同样的洗钱渠道，甚至被同样的黑白两道势力保护。这一切的幕后操纵者是谁，小刘也没摸清。于是警察扮演成国内的电诈头目，专门赴全球贸易中心大厦考察，为电诈窝点选址。在此之前，为了不露馅，他们和小刘进行了长时间的沟通练习，总算逐渐进入了角色。大厦的保安个个健硕凶悍，荷枪实弹，还牵着护卫用的大型猛犬，让人看着就不寒而栗。通过各方关系和公司的管理者接上头以后，在对方的热情带领下，像模像样的深入考察。据管理者介绍，这里是老板花费近1亿元重新改造过的办公场所，不仅可以为入驻团伙提供食宿、保护、洗钱等一站式服务，甚至能根据不同团伙的需求，定制开发相应的诈骗平台、软件，真正做到让诈骗团伙拎包入住，诈骗无忧。你们需要什么，我们就做什么。要搞区块链，我们做自己的交易所，自己掌控一切。要虚假网站，我们根据你的需求来编辑开发。要假证件，我们也能做得出来。管理者拍着胸脯保证说，有一对夫妇2月赚了200万。管理者骄傲地说，在这里，小窝点只需要将20%的诈骗收入上供，即可享受诸多便利条件。而对负责诈骗最后一环的话务员，更是设置了3%、5%、10%的3级提成比例，诈骗1000万以上的可分赃100万。正当警察信心满满、热火朝天地工作时，接到了小刘的电话。电话那头，他惊恐焦急地低声哀求着：他们要杀我，快救救我！警察们伪装成骗子进入公司考察的同时，线人小刘开始在公司里积极策反同事，帮着争取到更多有价值的信息。没想到的是，一名被他策反的小组长玩了一手无间道，被地里偷偷向公司高层举报。这波背叛险些带来杀身之祸。在异国他乡，在枪支泛滥的国度，在骗子罪犯聚集的天堂，
小刘这样的黑户，生命如同草芥。当天晚上，公司发出了追杀令，被吓破胆的小刘赶紧带着几名被策反的同事连夜逃了出来，也不敢耽搁，迅速与他们会合，用尽各种手段帮助他们逃过了公司的追杀，并按照约定有惊无险地将他们送回国。此后的2个月里，其中一个窝点竟与全球贸易中心大厦里的公司有着莫大的关联，他们的背后站着同一个老板，黄老板。在警察的调查之下，黄老板的真实身份逐渐浮出水面。毕业于仰恩大学国际金融系，北京某投资有限公司董事长，资深杰出的青年企业家，早在2012年就有了上亿资产。也正是从2012年开始，黄老板在贵金属交易、互联网商品期货现货交易市场利用不法手段大肆敛财。2017年，国家政策收紧，全面清理整顿互联网现货期货交易场所，黄老板便带领原公司核心员工来到菲律宾，打着区块链的幌子2次创业。经过几年的发展，明面上，黄老板是在菲律宾坐拥房地产、海鲜酒楼等众多正经产业的大老板，更是当地华人圈子里的红人、牛人，威望、人脉都甚是显赫。暗地里却设立交易所，不仅亲自从事诈骗活动，还大肆招募诈骗团队入驻。这种直营与加盟混合的结构，俨然电信网络诈骗的孵化基地。这就是公司的幕后 boss。仔细端详着黄老板的照片，戴着眼镜，留着小胡子，看上去斯斯文文。但一定知道的是，他温柔外表下包裹着一颗野兽的心，嗜血而贪婪。他脚下是无数国人堆积成山的眼泪、血汗，甚至尸骸。随着手下小刘逃走，一处窝点被端，察觉山雨欲来的黄老板终于坐不住了。骗子在黑市上对他们发出追杀令。小刘虽然逃走，但警察们埋在公司的雷不止这一颗。广东省的一名受害人为了早日破案，又伪装成投资者，重新混进了黄老板诈骗团伙的洗脑群，每天假模假样的听课、吹捧、点赞，实则把群内动态实时向警方报告。被逼急的电诈集团正在做2手准备，一面在黑市上发出追杀令，酬金翻了10倍，达到5000美元，点名要买驻菲工作组的公安领导的命。钱一旦进入黄老板的系统，就会在10几秒内被水房洗至地球的各个角落，很难被追回。为了抢在黄老板收割前动手，顶住压力，通过大使馆协调了菲律宾国家移民局和当地警方，同意采取联合行动。然而万万没想到的是，就在准备动手的前一刻，形势急转直下，当地警方突然拒绝了搜查的请求，原因是他们发现藏匿在全球贸易中心大厦的公司有正规的博彩牌照，按照法律，政府不会监督检查其业务内容。行动被迫中断，火急火燎地登门拜访相关部门官员，甚至在第2天直接将公司诈骗中国人的犯罪证据拍在了菲律宾博彩委员会领导的面前。面对着如山的铁证，委员会终于松口，撤销了公司的博彩执照。这意味着黄老板失去了免死金牌。由于眼线的通风报信，在执照被签字撤销的那一刻，黄老板就得到了消息，准备好了加快收割，连夜转移。知道消息已经走漏，正值圣诞节前夕，菲律宾全国上下都沉浸在过节的喜悦气氛中。这一天也正是奎松市警察局举办1年1度家庭聚会的日子，警察、警嫂、警保几百人聚集在大院里，围绕着一团团篝火，大口吃肉喝酒，纵情跳舞歌唱。假消息加上警察局里的玩耍，彻底麻痹了黄老板。他怎么也不会想到，此时警察正蹲在奎松市警察局的停车场里吃着盒饭，等待着聚会的结束。推迟1天意味着行动可能彻底失败。在几方沟通下，菲律宾同行答应在聚会后去冲击窝点。晚上10点，各种圣诞活动令不宽的马路拥堵严重，从警局到窝点仅10几公里，地图上却显示的拥堵1个小时。真到那时，
恐怕已经人去楼空，跳上了菲律宾的警车，近乎哀求地催促他们赶紧行动。可菲律宾警察仍旧一脸淡定，慢悠悠地发动了引擎。几分钟后，一幅匪夷所思的画面让人目瞪口呆，真实呈现在了眼前。原本拥堵不堪、胡乱鸣笛的马路，在警笛声响后，在警用摩托开道后，车辆像见到阎王般争先恐后向一边退让，硬生生为警方车队让出一条道路。原本要堵车1个小时，结果只花了20分钟就抵达了全球贸易中心大厦。停车、举枪、按倒保安一气呵成，伴随着无数年轻男女的尖叫声，中国警察和端着霰弹枪的菲律宾警察冲入大厦内部。大门口有男子坠楼摔断了腿，楼梯间里抱头鼠窜的青年们被枪口逼着举起了双手。2019年12月19日，在菲律宾相关政府部门的协助下，成功在菲律宾大马尼拉全球贸易中心大厦打掉了公司这个以股票、虚拟币投资为幌子的杀猪盘诈骗窝点，当场抓获犯罪嫌疑人342名。要知道，真正的罪魁祸首黄老板仍躲在幕后，他不落网，这起案子就不会画上句号。鉴于他在菲律宾经营多年的权势，尚未掌握他关键罪证，不敢轻举妄动。警察从被抓人员口中，从各平台的数据里，一点点仔细挖掘着黄老板的犯罪证据。正当警察担心他会收拾细软跑路的时候，他居然自投罗网了，这可真是搞笑。黄老板以亲戚在大厦里学英语却被误抓为由，假意捞人，实则四处打听案件情况。自以为有一线生机的黄老板订好了回国的班机，准备悄悄逃回国，为这件案子找关系、走路子。这条重要的信息被警察掌握后，围绕他的大网终于撒开。飞机停稳后，早已按捺不住的老警冲进舱内，一把将黄老板按在座位上。这个在异国叱咤风云多年，靠电诈掠夺无数财富的男人，此刻终于完讲了很多诈骗的故事，发现那句中国人不骗中国人是多么搞笑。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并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每期的精彩内容哦。再会。